人的好，我是老朋友圈圈，欢迎来到圈圈解说。继续为大家送上街霸二的大师局，有一批拳王专业户啊，对阵咖喱黄瓜。哦，上来就打晕啊！这个界面里来的真的是时候啊，进来200杀威棒。留兄弟一条性命啊！沙威棒可不是这么闹着玩的啊！上来就打晕，专业户的手感非常的赞啊！哇，又是一波，一二三四五，要打两个 perfect 吗？哇，真的是天马流星拳啊，出手不凡啊！真的费衣服啊，这个专业户很费衣服啊。好，上来两个 perfect 作为界面里，黄瓜依然笑纳啊，那个做人要百折不挠。虽然说我们的路上布满了荆棘，但是我们有刀在手啊，可以开山辟地。好，吐奶，你不吐奶谁吐奶？金麦边，黄瓜出来了啊！好，再冲，再冲，又吐奶，呜、哦，漂亮！啊，有时候力回也是蛮好看的，就看谁打到先手。后手的话，它发动有一定的时间，基本上有一秒的延迟。你要忍冲，必须要提前一秒钟啊发动，有个提前量。转身的一瞬间啊，对方的拳头已经到了脸上。好，吐来，哇，两连吐啊，但是没有打晕。啊，轻 A counter 一下，轻，哦，又是一个抢招。啊，有时候轻 A 对方出来会被打，有时候但是你拉开距离，就是另外一回事情啊，另外一番天地。第三局看一下双方的站位，都比较靠前。好的，后跳 D 啊，重拳打中。啊，这把 counter 的不错啊，打一个乱动，打起身，五、哦，差点失去功能啊。黄瓜心头一凉，差点被人给拍了啊。我转身抢招。走，来来，反身一冲，兄弟不要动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第三局啊，第三局啊，真的是看着人脊背发凉，头顶冒汗。走，一波转身，兄弟吐来，吐来，兄弟。起身，一二三，啊，什么鬼？呜、哦，被对方抢了一招，啊，卡到了近身位。每次解说拳王啊，我就忍不住啊，忍不住，这个情绪一直被点燃，比小哥还激动。啊，近身，完了完了 ，counter， 让你 counter。啊，咖喱太保守了，打的。应该抓住这个机会啊，也是打一波反抗，叫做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备啊，脊背发凉，就在当下。完，好的，来，一波，两波，三波，四波，五波，六波，七波，完美。啊，近身，滑铲，不滑铲不是兄弟呀、啊，不是一个师傅教出来的，不可以。师出同门，如此相煎何急？走。好，哦，打晕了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啊，终于，哦，失去功能了，啊，终于，啊，拳王专业户第一次失去了功能，好，可能还会有更多的次啊，需要疗伤了，疗伤了。好的，大家喜欢全程解说，请点波关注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会。各位观众好，我是老朋友全程，欢迎来到全程解说。继续为大家送上街霸二的大师局，有一批金泽对阵两批张无忌。那看一下双方选择的角色，锦打红，非常经典的组合啊，一对恩怨 IP。
好，中了一个升龙，刚才是一个雀反，一二，好，好，旋风腿旋起来，一二三四，哇，帅气！好，旋风腿旋起来，一二三四。啊，头顶只要一失手，落地的话就会面临生死的选择。所以警察打红人不能失误啊，其实相反，红人打警察也不能失误，都是一套带走的角色啊，一套带走的货色。好，神龙打一个近身想抓，绕后，对方尾部效应，压半边，后车跳 C 没有打中这个落点。呜、哦，这个神龙啊，压了一针起身。啊，故意到板边，还是要想从头顶切入玩。啊，这个连段绕到身后，漂亮，三个下臂啊，三个下臂接个升龙，这招很难啊，很难。绕到身后，非常难。看一下第二局，啊，双方的缠斗从未止步，走。好，让掉了对方的电钻，后车又让掉了电钻，打了最后一点啊！后车，后车，啊，完了，下身龙就要死，啊，又是起身凹，又打中了一个逆向啊！刚才是一个正向切入，啊，跳中腿站 A， 接身龙，不错不错啊，这个连招打得很帅，街霸就需要这样的连招。近身压偷下盘，哦，贴脸抓，尾部效应啊！但是落地内针还是被红人抢到，绕后，嗯，啊，近身了，哇，打到一个逆向，跳 C， 跳 C 打到逆向，嗯，啊，近身了，哇，打到一个逆向，跳 C， 这个不好防了啊，不好防。好，看一下双方第三局有没有什么奇迹发生呢？啊，又是起身凹神龙，跳壁地下，完了！啊，旋风腿再旋起来，一二三！啊，真没办法啊！红人打到警察，打到就是一套啊，这个真的没有办法。跳壁的话，它有好几个点啊，好几个点位跟你起跳的位置有关系。有时候压到逆向那一针确实很难防。好，后车机会，啊，中腿啊，轻腿压一波，压一针起身，不敢动啊，又是凹身龙起飞，怎么折啊？又折了一个正向，啊，空中二折，这个没办法的啊，神仙也解不了，因为他出招的那一瞬间，出腿那一瞬间，你很难判断他打到正向还是逆向。关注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会。